可以坐火车这里哦，这不是坐火车？对啊，这个菱角可以坐火车啊。它过去一点就是我们家了。走过去要几公里，你知道吗？2公里耶。2公里啊！对，2公里。你看，哇，哦，漂亮！这个水好深哦。游泳在那边吗？嗯，游泳在那边。那个发现苗咖寮新桃花源，苗咖这个就有人在那个游泳啊，独木舟啊。本来这个河很强哎，可是当然又封起来了，是吗？封起来不能下去。是吗？不能下去哦。跟菱角大瀑布啊。嗯哼，是不是这个？在这里可能下去，在这里。哦，不能下去啊！哇，很可惜。疫情的关系。瀑布在下面而已啊。是哦，嗯，对，这个可以哦。现在开放
你看去。